手机壳，盲盒开箱，我又来了，我这是4站手机壳，我就不信了。主要是因为最近老能刷着，可能之前那个发的那手机壳盲盒又火了一下子，他们就搁底下呼呼给我评论，然后看着他们买的手机盲盒老好看的了，我就不服。我们换了一家，对，这把买的是毛绒手机壳。也在哈尔滨这不来到了冬天嘛，我要给我的手机保上暖。对你自己保暖，你不能顾着自己呀、你特别这老手机一出去冻没电了，咱必须整个保温的。这把又斥巨资了，花了59块9，搞10个，这够5块9毛9呗。来吧，我们看看这把是怎么回事。First One，可以，这太猛了！哎呀妈，这6块钱一个啊，良心商家。再来。我这个好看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但是啊，哎呀，还带挂绳的呢。哎呀妈，还给带个这个什么垫片儿。这商家，你看看，你上一个商家你自己看看这俩，我就觉得够本了。再来一个。哎，这玩意儿这军购，这玩意儿军购。咱这买盲盒的那个特点不就是吗？人商家得军购，人商家是明着眼睛装，对吧？你们不都跟我说过这个道理吗？但还行，就给那个大姑大姨啥的用着。对，玩意儿多少它有点非主流的。你这个心一看就是啊，少选劣质，这一圈老钻呐。你若安好，便是晴天。对，这种感觉行。这是正面哦，你给他们看正面啊，它是正面的这种，就自己欣赏。太可爱了吗？这叫什么小狗？怕恰狗那种感觉是吧？啊，有点儿。你买的谁型号啊？我的好像是。我寻思你踩那么多坑，你已经有那么多手机壳用了，那我买我的，这玩意儿不犯毛病吧？犯毛病吗？下把买你的行吗？下把买你的，这把咱是什么翻身农无把歌唱了。下一把这个运气就好起来了。只能说咱越往人往高处走，水往高处流。哎呀，这几个烂词儿啊！你说现在整出啥词儿来呢？来吧，稍显普通，但是还可以。速起，我觉得比那个你若安好便是晴天好看多了。你这军购，对，军购，你宝妈用教小孩什么学 ABCDE 了，对吧？也挺好。行，好。哎呀，我的心呐，反正带挂绳，咱这样，潦草，有点潦草。你这眼神嘴脸也太明显了，我是差的太多了。那你不想军购？军购，来吧。这个好看，我喜欢这个，它这个毛跟别的毛都不一样。啊，我的手机壳，我操！你买同款吧，你搜同款吧，来，你截图搜同款。我操！不好意思了，哎，我摸这个，姐妹吧，还有谁？我就问干啥呢？惊掉下巴。你更没买我型号吧？全是我的，卖它，咱俩换，你把你这给我，行吗？你看这个女人，一点也不诚心。那我还不如花50多买手机壳呢。你再买，你不一定能买这样。嘴里一句人话不说。下一个，军购，这不是毛绒，哎，这一嘎子毛绒也算全算毛绒啊。看就这个了，呀，挺毛绒，手感不错啊。呀，哎呀，这还好看呢。这长这样，这娃脸儿不一般，但是我喜欢这个啊。还有谁？成功，非常成功，运功了。看我的手机壳删，哪个拿出去不卖个15、20的？这样看来，这个挑战咱还可以继续做下去。以后就我买，下回我买你行哈。行，美了，知道自己的人设现在立住了，现在也不相信自己了。好，下把我们再来一次挑战，我买他手机型号的，看看是他的比重大一点，还是我的比重大一点。成功回本。